兄弟们，有一说一 ，AG4 的上脚感受真的比它的外观好上太多了，太舒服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Leo， 今天带来的考鞋上脚就来自 AG4， 马上即将发射，戈登也要进行它的冠军中国行。首先，这个配色我个人方面是很喜欢的，因为去年的时候我就拍了一下他们的倒影配色，和我的车真的非常的搭。这一个配色的细节方面提升了更加的多，采用了后跟一些电镀这种镭射的感觉，外底还是这种橡胶底，整体的感受真的太棒了。像之前的361球鞋给到我软弹的感受，还有前掌非常贴地而且很轻的感受是比较少的，这一双完美的做到了。上脚过后的包裹感是非常舒服，而上脚过后的第一视角还有侧面的视角看上去是非常好的，它这凌厉感线条感是拿到手上要好很多。而且我没想到这双鞋子在地毯上它抓地的声音都嘎嘎响，想必后期实战的时候肯定会非常非常棒。具体的话尺码方面建议选择正常尺码即可，实战简评的话等我两三天拿到我的尺码再出。